花一世界，一叶一如来。今天和大家分享的是，被小人算计时，别急住翻脸，学会这几招，让小人吃不了兜着走。在生活中，我们常常会遇到阴险小人的挑衅和算计，这些小人总是耍手段，搬弄是非，企图破坏我们的信任关系和友谊。遇到阴险小人，我们不能急着翻脸，更不能让自己陷入情绪波动中，只有冷静理智和坚持原则，才能让自己在复杂的人际交往中保持清醒和稳定。在生活中，我们会遇到各种不同的人，大多数人都心怀善意，无论性格乐观还是悲观，他们都在很努力地在做自己，脚踏实地地活出属于自己的精彩。但还有一部分人，他们心术不正，不愿意下功夫钻研自己的本职工作，反而想着很多方式，想要去剽窃别人的成果，离间他人之间的关系，从而挤掉别人，达成自己的目的。这些人往往就是人们心中的小人。小人在我们身边走来走去的，不管你防得有多么的严密，我们经常说道高一尺，魔高一丈，小人总会想出更好的方法来去利用你。如果我们不慎遭到了小人的暗算，大家千万不要慌了神儿，更不要马上和这些害人的小人闹翻脸，那样的话，就等于你是挑明了向小人挑战，你就跳进小人给你挖好坑里了。小人巴不得你生气，你和他闹掰，最终都是以你吃大亏结束，小人毫发无损。遇到小人，我们不能贸然地做出行动，而是应该学会如下三种应对方式，不必浪费时间在这些人身上。一、控制情绪，不必和小人浪费时间周旋。在遇到小人的算计之后，如果你无法控制自己愤怒的情绪，花时间与小人纠缠，往往情况会变得更糟糕。由小人而生的愤怒，一般都是无效愤怒，是情绪内耗。在愤怒的情绪影响下，人们往往会丧失精准的判断能力，被小人牵着走，完全没办法控制自己，没办法放平心绪，到头来很有可能会影响到自己正常的生活。冤冤相报何时了，和小人浪费时间周旋，反而可能会丧失体面，弄巧成拙。小人并不会因为你的针对就改过自新，你却会因为小人让自己的生活陷入一团糟。时间很贵，人生匆匆，我们根本就没必要把时间花费在那些小人的身上。如果你真的受到他的误导，放弃自我的步调，失去基本的情绪自控能力，把精力花费在如何对抗他们之上，那么你反而就落入到他的陷阱之中，表面上是为自己报仇，实际上是给自己白添烦恼。反之，当一个人遇到小人算计的时候，控制好自己的情绪，放宽心态，规避小人带给自己的影响，其实就赢了一大半。无论他人如何待你，你都淡然自若，坚定地做好自己，不受小人影响，这反倒会让他们觉得无趣，从而放弃对你的打压。二、巧妙避开，多加提防，多留几个心眼。古代有一句名言，欲要看究竟，处处细留心。很多小人之所以能够使坏成功，是因为他们本身藏得很深，平常在生活中可能很难注意到。但是无论他们多么善于隐藏，总是会露出蛛丝马迹的，只要略加接触，你就可以感受到他究竟对你是否真诚。就像是太阳有光芒，也会有阴暗面，当小人暴露出破绽的时候，你就要对他多留几个心眼，尽量保护自己的既得利益。平日里要和他们减少来往，对他们保持警惕心，不要把自己的事情袒露，
更不要说一些隐私性的东西，以防他们抓住你的把柄并且加以利用。其次，你要加以戒备，以防他的下一步举动，尽可能地做好全面的应对措施。不管他们如此出阴招，都要有能力加以化解，以不变应万变，避免小人伤害到你。遇到小人，我们多留几个心眼，千万不要让他们占据了上风。但是与此同时，我们也千万不要直接跟对方硬碰硬，巧妙地避开，保证自己不受伤害。心眼并不是心机，对于小人是自保的法宝。遇到好人的时候，我们不需要多加防备，但是遇到小人，我们不得不防，以防被小人抓住把柄，使坏成功。三，默默蓄力，强大自我，用实力碾压小人。在电视剧《第二次拥抱》里面，方圆重新回到职场，可谓磨难重重，求职多次受挫，后在老同事的帮助之下，好不容易找到工作，但是却遭到了同事的孤立和算计，自己想出来的方案被小白堂而皇之的盗用。方圆并没有直接撕破脸，而是凭借着自己的实力得到了该项目的参与权。印第安俗语说，瀑布对悬崖无可畏惧，所以唱出了气势磅礴的生命之歌。瀑布从来不会害怕悬崖的高度，反而知道悬崖的巨大高度差可以成就它，可以让它变得更加的气势恢宏。所以在遇上悬崖之后，他默默地蓄积力量，一泻千里，唱出一首气势磅礴的生命之歌。电视剧都挺好，里面苏明玉初入职场，也曾经遇到了小人的算计，他并没有惧怕，也没有浪费精力和小人对抗，而是把时间花费在强大自我之上，最后成功地甩开对方，让他再也追不上自己的脚步。如果一个人真的愿意默默蓄积力量，强大自我，那么小人的威胁变得不再可怕，反而变成了让人默默向上的动力。当一个人自己的实力已经强劲到让小人都望尘莫及，无法干扰的地步，那么很多事情也就自然而然的云散日明了。同时在能力提升后，格局和眼界也会得到提升，到那个时候，人们便会豁然开朗，原来小人的威胁并没有那么的可怕。人生在世，总会遇上一些居心叵测之人，会遭人算计，这时候我们千万不要随意的动怒，随意的怀疑自己，这反而中了小人的下怀。小人其实就是你心中的阴影，你越在乎小人，阴影就会更多。对小人，我们只能控制住自己的情绪，不要浪费多余的时间，同时暗自多留一个心眼，提防小人去算计自己，努力去蓄积力量，强大自我。当然，以上提到的很多方法都是应对小人算计的权宜之计，最好的方法还是防患于未然，一开始就对自己的身边人加以筛选，清醒理性的去认识每一个人，如果遇到居心不良的人，就及时的远离，不要给对方算计你的机会。这世界如此广袤，也不乏很多心怀美好之人，希望每一个人都能够遇到真诚对待自己的人，不要让小人充斥着自己的人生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在这里，你永远不会孤单。